下面是另外一个重点，叫做 ST 图。X 就是位置，位置跟时间的关系图。我们就画一个 ST 图，以后还有什么 VT 图，有不同的图形。我们看到这个图，我们可以做几件事情，我们可以做计算。但是呢，我们第一件需要会的事情是看到图之后，知道做什么运动。啊，我们要知道做什么运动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比大小，谁比较多，谁比较少。这两个以后的 VT 图也一样，也是看做什么运动，也是会比大小。啊，同时呢，当然也可以做计算，也可以做计算。啊，这是我们要会的事。我们先会第一件事，做什么运动？如果图长这样是什么运动？现在在这里，待会在这里，然后在这里，一直都在这里，这什么运动？静止。这运动叫静止。那如果这样呢？这样呢？啊，这样是做的。如果你用比较仔细的数学去看呢，啊，你会说。我经过一段时间走一个距离，经过同样的时间走一样的距离，所以经过相同的时间走过相同的距离，所以做的是什么运动呢？做的是等速度运动，这叫等速度运动。一条斜直线就是等速度运动。那这样，等速度运动，这也是等速度运动，这也是等速度运动。好，哪里不一样？待会问你，待会问你。这个跟它有什么不一样？待会会问你。等速度运动，这样呢，也是等速度运动。反正是一条斜直线，就是等速度运动。那这样呢？它还是等速度运动，只是跟前面有一点不一样。我刚刚讲过了，哪里不一样？我等一下会问你哪里不一样。这样呢，就是非等速度运动。你只要说它非等速就好，它不一定是等加速度运动。如果要是等加速，必须弯的某一种特别的弯法，特别弯法。然后呢，我们也不计较，所以我们就说它是非等速度运动可以了。就是第一个我们要学会的事情，看到图形你认出来。他做什么运动，这是我们要学会的第一件事。那我们接下来就要看看问一下第一个问题，我如果是静止，我算不算等速度运动？我现在的速度是零，待会是零，然后是零，一直都是零，我算不算等速度运动？你觉得算，为什么算？你觉得不算，为什么不算？14号，你觉得算不算？算，为什么算？不算怎么不算？你认为算？为什么算？速度都一样，请坐。你有人说不算，为什么不算？不知道的感觉。等速度必须要大小一样，方向也一样，零没有方向。你可以说我现在是向东静止，然后下一秒到向西静止，然后是向南静止，反正我就叫做静止。所以它是个特殊的点，它没有方向性，所以你不能够说它根本就没有方向性，所以你不能够说它方向是一样的，所以它没方向没有一样，所以静止不算是等速度运动，它就是个特例，维持大小是零，但是呢不算等速度运动，因为没有方向性。刚才说我要问你哪里不一样，四个运动全部都是等速度，请问你甲跟乙哪里不一样？甲跟乙哪里不同？甲跟乙哪里不同？二号，那超男生吧，等一下再说，哪里不一样？起点不一样，出发时间不一样，还是出发地点不一样？出发地点不一样。甲是从原点出发，那么乙呢是从原点的前面一点位置出发，所以它的出发的位置不同，出发的位置不同。
啊，那请问你，甲跟丙有什么不一样？甲跟丙有什么不一样？三二，甲跟丙有什么不一样？时间不同，出发时间不同。甲是从计时开始零的时候出发，丙是开始一段时间之后出发，所以呢，它是出发的时间是不一样，出发时间是不一样的。OK， 最后一个是问，那甲跟丁有什么不一样？甲跟丁有何不同？你把那个线往上，把那个丁的线往上移的结果是一样的，往上的结果是一样，那只是问题是我要减少它不一样的那个状况，所以我就把画成这样，好，画成这样。所以请问你，甲跟丁有什么不同？啊，甲跟丁有什么不同？二四。能不能讲清楚？速度不一样，有大小不一样，有方向不一样，是大小不一样，是方向不一样，是都不一样。大小我不知道，是方向不一样。你坐。你以后就知道它大小是一样的，因为它的斜的角度是一样的，歪的角度是一样的，它的重点、它的方向不一样。我这样子画，表示甲跟丁都从原点出发，都从计时开始出发。但是一个朝正方向运动，一个朝负方向运动。如果它歪的程度不一样，表示大小也会不一样。但是我目前歪的程度是一样的，好，歪的程度是一样，所以是我说的歪的程度是指的这个角度了，就是这个角跟这个角一样，所以呢，它的是大小是一样，所以它不一样。就是请你重。这未来在 VT 图的时候有类似的东西，然后这也是考试问过的，有看你判断一下它的状况来问一些问题，这就是有关于理解这个 ST 图上面所代表的意义跟哪里相同哪里不相同，就是我们的动脑时间05 OK 吗？ OK。